一大跳。我吓死你！干嘛去啊？您没看出来吗？我是灰姑娘。你是谁？灰姑娘。哦，传说中那灰姑娘就是你啊。就是我。行了，甭走了，甭走了啊！我瞧出来了啊，一身的土啊，半身的泥，凭这么大的姑娘了，也没个正经营生，就捡个垃圾什么的，难怪不容易的。我这儿啊有喝剩下的啤酒瓶子，你给收走，好不好？得了，您拿我当收破烂的吧？你不是收破烂的，我是来参加舞会的。停，啊，别大言不惭了。你知道我们这是什么舞会吗？什么舞会啊？这是国王陛下举办的《非诚勿扰》的舞会。对呀，请的都是城里边最美丽的姑娘。就瞧您这样啊啊！也慢说您这身衣裳，一身土半身的泥，你就是换一身干净衣裳，就这模样，你还能进去参加舞会吗？赶紧走吧啊！我求求你了。求我？求我也不让进。让我进去吧。我让你进去，待会儿那保安队长来了，我甭干了。亲，叫什么也没用啊！亲，行，我走，出去。您就让我进去吧，只要我一进去，王子就能看上我，我就能当上王妃。你以为我们这王子跟你一样忘了吃药了呢？你还能当王妃？哎呀，你老阻挠我，确实。我干妈不让我来，是我自己要来的，但是我有这个自信。你就剩下自己信了。你看我穿得很破吧，待会儿会来一个老婆婆，她有一个大口袋，里边拿南瓜给我变的车，拿老鼠给我变的车夫，她给我变来华丽的衣服，还有一双高跟鞋。行，行不行啊？等着吧。等着啊。老婆子还不来啊，这儿都坐烫了。可说的是呢。老婆子还不来啊？老婆婆呢？这八成是蒙事，这位。老婆婆呢还不来呀、精神病院吗？啊，对，我们这儿来了一疯子，赶紧来人给他弄走。不会对你们有任何袭击行为，睡着了。啊，快来啊！醒醒盹吧啊！别睡了。哎呀，老婆婆来了。啊，老婆婆没来。哎，一会儿来一帮人，你肯定喜欢啊。哦，您打电话了。打电话了。哎呦，你怎么给医院打电话呀？啊，拿我当了神经病了，太悲催了。想你怨你盼你念你，时时刻刻在等你。行，又给医院打电话了。我老打电话干嘛呀？你说那人是不是这妖精啊？婆婆，哎呦呵，你怎么才来呀？哎呦，不知道吧，我那扫帚散架了。哎呦，有蹲步不会飞，我这儿有根枪，你自己留着用吧。哎呦，都是热心人。这个昨天呢，有个节目叫《我爱满堂彩》，我知道中央电视台的节目，找我去录像去了。他们还有您的联系方式呢。啊，找到了，不容易。是啊，我给他们当嘉宾，所以来晚了。哦，编什么呀？我说大话不上税。吹牛又没枪毙的罪，您还能上中央电视台的节目啊？那怎么不能？我也是神仙。解释就是掩饰，根本就没拿我们当回事儿。谁说的呀？那得了，抓紧时间啊！您把那南瓜变车，那耗子变车夫，我那新衣服，我那高跟鞋，快变！不着急啊，说变就变。怎么呢？我得准备。哦，这还有讲究呢。这不好来。哦，先有一块大布。哦，对，你帮忙。往这一站。哎，拦住你。走。走。哎，走。你看，哥，看见了吗？大大小小，多多少少。哎，这是什么呢？这就是你那南瓜。啊？这个马车。哦。哎，就这一样吗？还有的是啊。能把这台都变满了吗？再来。等着啊。哎，再来。别等了啊。哎，好嘞，走了。大大小小，多多少少，走。哎呦，看见没有？
得是耗子啊，小白鼠，哎，给你变成车夫。哦哦，吓我一跳啊、哦，车夫也有了。哎，不是，我那些新衣服、高跟鞋呢？还有，来，还得有呢。大大小小都有。来，水晶鞋，哎。他那衣裳，来，咱那包你一块拿着。婆婆，您简直太厉害了。那当然，赶紧找厕所。谢谢您。找厕所换去。哎，快点啊！一会儿过了时辰了。对，十二点之前我还得走哈。对，等着我啊。哎。哎呀，这马车能拉他吗？这马车。慢点。你一脚能把他踩碎了。我跟你说呀，啊，您说什么？他可不容易。我瞧出他不容易来了。今天早上啊，把他姐姐啊。是梳完了头，然后戴上帽子，啊，围上围巾，系上腰带，就把他们送出来了。啊，回来吧，啊，怎么？这姐姐没穿衣裳就出去了？你想什么呢？啊，你满脑袋都是马赛克吧？是我满脑袋马赛克，是你满嘴的马赛克啊？我没说错呀。你没说她穿衣裳。哦，忘了说了。最主要你落下了。哎呀，可他要出门的时候就被他继母给拦住了。拦住干嘛呀？不让他出门啊！出那主意可损了。他出的什么主意啊？拿这么一盆的黑豆啊，哗啦就倒了一堆烟煤里了。啊，那他拿手捡，多的捡干净了哇，多的让出门。你这是够损的。你说这黑豆倒在烟煤里，就分不出哪是黑豆，哪是烟煤。那你给出个点子吧。我给出主意了。啊，你说的什么呀？挨个的捏呀，挨个的捏。不嘛，昨儿个捏了一宿。捏完了，没捏完。那怎么办？今儿又饶了一上午，好不容易捏完了。啊，捏完了。到这儿来，你还不让他进。啊，这事儿您赖你，赖我，你太坏了。赖你。甭管怎么说了啊，反正今天呢他这都行了，准备好了，一会儿跟王子进去，王子就看上他了，俩人蹦擦擦蹦擦擦的一蹦。我跟你说这个了，你这愿望啊是良好的啊，我们王子也有一定的品位，放心，就那模样能看上吗？没问题。也不知道这衣裳啊换完了以后啊能成什么样。人配衣马配鞍嘛，狗带铃铛跑得欢呢，没有你后边这句啊。彭叔又进来了，啊，好，嗯，一定给脚一特写啊，这还有汗毛呢，这山药的，你家有点王菲那意思了，啊，进来了，该我进去了，哎，等等，让让。我向大家郑重的宣布，这位姑娘是我的心爱，啊，我要娶她。做我的王妃。哎，你怎么茬儿这是？怎么意思？王子儿，谁让你来玩的？王子儿，怎么选了我那个恶姐姐了？你看，王子儿没选我，选了我那个恶姐姐，还埋怨我说我来晚了。是，都是你，就你来晚了。哎呀，太悲催了。不是，哎，这事儿真不赖。今天我是提前到场，准时走进舞厅，可以和我那心上人，我的王子儿一起跳舞。跳舞之后呢，我再把我这只鞋留在舞厅里。嗯，王子呢就得全程的去找。哎呀，那只鞋在哪儿呢？谁能穿上这只鞋呢？只有我这双美丽的小脚才能穿上那只鞋。您这脚啊不美丽啊。怎么不美丽呢？还是汗脚，我都闻见了。大味吗？对，亮起，再磨蹭一会儿又过点了，你赶紧进去。我还是想你，念你，念你，念你，时时刻刻等着你。好吧，好消息来了。什么好消息啊？王子长得太帅了。你也没瞧见过什么直的有黄瓜。谁说的啊？我一下就把他迷住了。哎呦，他也把我迷住了。对啊，哎呦，那长得没胡子的姐姐，别说正事了，他连膀胱都没看。那叫余光。好的，连余光都没看呢。哎呀，我不活了。哎，有什么来讲？哎呦。那灰姑娘啊，啊，我给你道喜啦！啊，同喜！你看您头发马上就要成为事实了，哎，12点了。啊，
时间怎么过这么快呀、啊？赶紧赶紧，快回家啊！二点一到，你哭嚓就变回原样了。走吧，我想你啊，别嘚瑟了啊！赶紧走啊！哦，哎，快快快，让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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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干嘛？快！你们找什么呢？谁看见灰姑娘的水晶鞋了？我只有通过那个水晶鞋才能准确无误的找到她呀。那我们还真没看见啊，没看见，坏了。怎么了？灰姑娘忘了把鞋掉这儿了。等会儿啊，你说什么？灰姑娘忘了把鞋掉这儿了。掉就掉吧。啊？怎么还忘了掉了？啊？她哪壶啊？不明白了啊，沉思呢。这是个骗局啊。啊，是个骗子！哎，灰姑娘是个骗子！没有没有、啊、没有没有没有，我死也不会娶她的！大哥，哎，您别生气呀！关键这个灰姑娘，你没嫁成这事儿，她不赖我呀！